你知道用蔬果汁也能当染料搓汤圆吗？十二号上午，小脑萎缩症病友为了义卖手工汤圆，在不畏湿冷的气候发挥创意，搓出各种颜色的手工汤圆，不论是摆盘或造型，都各有巧思。我们今天这个活动就是希望这个所有做汤圆的这个食材都是非常健康的，所以你发现我们的五颜六色都是用非常原始天然的这个蔬果打出来的果汁做出来的这个糯米团，所以呢它是一个非常健康的，没有任何的添加物啊。那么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也要借这个机会让这个小脑萎缩的病友们能够这个训练一下他们的这个手的协调能力，然后也让他们能够多活动，然后呢也让他们体验过元宵节的开心。那么最重要的是，因为小脑萎缩的朋友们他们在吞咽方面比较困难，所以我们也提醒家人陪伴这些病友们在吃元宵的时候，可能这个元宵的大小要特别去注意到，或者是分小口慢慢的吃，然后一定要吃汤圆的时候陪在他们旁边，让他们过节的时候也可以很安心很健康。这些汤圆都使用天然食材，从紫山药、火龙果到杏仁粉、白山药，只要加入少许的水分榨成汁，添加在糯米团中，搓揉后就能看到各种不同颜色的汤圆。那另外一个就是糯米它比较不容易消化，那如果自己肠胃道本来就没有那么好，或消化能力没有那么好的人，我觉得那个量更要去控制啊。那另外呢就是说现在的汤圆有很多种的吃法，比如说你在吃汤圆的过程当中，是不是可以配合一些所谓的花草茶或是一些养生饮啊，就不要这个再有过多的这样的一个热量去摄取了。我觉得在搭配的这个部分要特别注意，或者是其实也可以吃汤圆的时候然后搭配一些高纤的东西，比如像蔬菜类的或者是水果类的东西，那也会帮助你这个糯米的部分会比较好消化。台湾情报记者杜应广采访报道。